在璀璨的聚光灯下，刘亦菲以一袭白裙优雅现身，成为全场焦点。她的出现仿佛将整个活动现场带入了一个梦幻般的仙境。那件白裙简单而不失设计感，完美地衬托出她的高贵气质。裙摆轻盈飘逸，随着她的步伐轻轻摆动，宛如湖面上泛起的涟漪。刘亦菲的每一个动作都显得那么自然而优雅，仿佛她本身就是那个从画中走出的仙女。她的白裙在灯光的照耀下散发出柔和的光芒，仿佛月光洒在湖面上，宁静而神秘。她的发型简约而精致，几缕发丝随意地垂落在肩上，增添了几分随意的美感。那双明亮的眼睛仿佛能洞察人心，每一次凝视都让人沉醉。她的皮肤白皙如雪，与白裙相得益彰，更显她的清新脱俗。刘亦菲的白裙造型不仅仅是一种视觉上的享受，更是一种精神上的触动。她以一种从容不迫的姿态展现出了女性的柔美与力量。她的每一次出现都像是在告诉世人，真正的美丽是内外兼修，是气质与外表的完美结合。在众多明星中，刘亦菲的白裙造型无疑是最引人注目的。她不需要过多的装饰，不需要华丽的珠宝，仅仅依靠她自身的气质和那件白裙就足以让人为之倾倒。她就像是那个从古画中走出的仙女，带着一股不食人间烟火的气息，让人无法忘怀。